换好零钱，大战机台，夹娃娃机从娃娃变零食，多达107台，位在民生西路宁夏夜市附近店面，实价登录39.8万出租，年租金将近480万，成为大同区近3年最高总价的店面。夹娃娃机其实在过去一段景气比较不好的时候，它其实去化了蛮多一些空置的一些空间。那其实现在虽然说夹娃娃机有一些逐渐的在收店的状况，那不过一种比较偏向大厂的这种夹娃娃机的形态那似乎还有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存在。放眼望去，机台内商品琳琅满目，一楼和地下室加起来有206平。宁夏夜市夹娃娃机店家少，附近几乎没有竞争者。业者看中地段条件，以租金来说符合在地行情。夹娃娃机夹久之后，其实消费者也会觉得说，怎么没有推陈出新？于是乎，我们可以看到，除了夹娃娃之外，后来有所谓的夹精品、夹玩具，那甚至于呢，现在有新的形态，就是夹零食。那这样子的一个推陈出新，最重要的一个重点就是在于，很多的业者他希望说有不同的一个变化，能够吸引不同的客源。看准商机，近来北台湾不少大型店面都由夹零食业者承租，消费者络绎不绝，即便有热潮退去的风险，也愿意大手笔砸重金抢攻摆平店面。三立新闻国视台台北采访报道。